大家好，我是罗宇。我们都知道这个摄像、收音很重要。我前几天在网上逛的时候，买了这款麦克风，博雅的 M1，这麦克风挺便宜的，才65块钱。我主要是想试一下这个麦克风在设备的时候和相机原机带的麦克风有多大区别。我们来拆开包装试一下。说明书，收纳袋，这是收纳袋，我们先放在一边。这里有个防风棉，这个就是麦克风了。这说明书全是英文的，我们试一下用这个麦克风和不用麦克风有多大区别。这一段是没有带外置麦克风的，我们来读一下这个风波亭，看一下收音效果怎么样。《说岳全传》是一部古典文学作品，多年来在我国民间广为流传，深为人民所喜爱。岳飞和他率领的将士们坚决抵御金兵侵略，英勇奋战，不怕牺牲的精神。这一段是开启了外置麦克风的，我们读一段书，看有什么区别。这套连环画是根据《说岳全传》改编的。我社在1958年到1960年间陆续出版过，当时很受读者欢迎，现在为满足广大读者要求修订再版。我们看一下有什么区别。可能大家已经看出区别了，刚才我也是把这个素材导入到电脑上，我才看出区别，区别真的很大。像这个博雅 M1才65块钱，对声音的收音效果提高真的很大，所以说我建议大家可以买来试一下，想提高收音效果的。好了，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了，如果大家有什么疑问，可以在评论下方留言。我是罗勇，拜了个拜。